老妹儿，必须玩，快火速开，火速开，快点！这把我给你来个绝的，给你来个更牛逼的打野，世界级别干将打野没见过吧？干将能打野吗？国服，国服级别。我他妈闹呢，你快点换那个什么东西，换闪现，别他妈装逼了，我操！不相信哈？你这样咱俩不都简单的都是赌一下子行不行？赌啥呀？我告诉你，就那把你不被他妈纳可露露你杀成超鬼，我怎么咋地的我都。打个赌。打赌来，你说来，我听听来，什么赌来？说。这局我要阴冷的情况下，你叫一声老公。臭不要脸！妈呀，你要阴冷的情况下。我要赢了的情况下，你叫一声老公。我还叫你声老公，我叫你声儿子，你敢答应吗？赌不赌，敢不敢赌吧？你就说敢不敢赌就行了。我输了，你让我叫啥都行。那你输了，给我叫十声爹吧。行。不干将打野能赢？你说你干将打野能赢，像什么一样？你让我摇打野。你根本不知道我干将的厉害之处啊！你根本不知道我干将有多牛逼，好吧？你这不知道有多长啊，老妹儿。哎呦天哪！啊！你别打我操了，人头给我呀！我要不杀他，你死了还给你人头。走位。不杀就我把他杀了。哎，小心！不要我死啊！卖了，给小乔卖了。哎呀，这还有个小姐姐呢。给我卖了呢。你个辅助，你们该卖妹的。不行，你留着。老妹儿，你都瞧好了中了啊！你都瞧好，孙膑打野都能赢，你想想今天晚上你还会输吗？他打个屁姐呀！韩木兰，厉害不厉害？厉害！你打他呀！我走啊，干将。我操！嘲讽我！不搭理。什么意思啊？这娘们儿，但是我跟你说，你先救了他也不行。罗罗，你干什么呀？快点开麦说话。哥，咱们可以开麦了，在二丫里头。江真很机车哎，不开麦说话。一心故纵，啊！我打得好。跟我生气了吧？我靠，你跟我生气，下局能不能把皮掉我？我保护你干将，不要怕，我是你最坚实的后盾。他们要敢杀你，先把我杀掉。来了吗？上杆了吧？只有上赶着他要照片的好药。哎呀，哎，这个那谁啊，这小鸟他在这，把他杀掉吧。哎，我靠，牛逼，太牛逼了！我天啊，这里箭直接射到我心坎里。不搭理他，他该说啥说啥。现在只有好好打，只要打好了，才能证明我们。嗯，那个上官他在那，小心点，他过来了，他要抢这个蓝。这关羽能杀他吗？这个位置，我觉得这一塔可以踢掉吧。在方寸间。他在那个草里啊，小心点，小心。哎，这个位置他没劈到，我操，他好菜呀！乖，小心一点，我要死掉，我操！哎，我要死，什么意思啊？居然敢杀我！肯定得话痨呢。你不知道谁罩着我吗？哎，我靠，发出去，什么鬼？肯定是官方说你烟太多了，注意吸不吸？你牛不牛？哎呦，我天啊！脚丫，必须的。牛逼！这娘们啊，下集我给你要照片。哎，那个奈何路他在开龙，那奈何路他在开龙，咱们要不要过来抓他一波啊？你看我没人搭理他，进展说。你们怎么都不说话呢？是我出卡了吗？你们听不见我说话还是咋的？得了，干将，你能不能开麦说话了？哥，对，我被受伤了。你等着他完事儿。牛逼啊！我靠，牛逼，三杀太牛逼了！我这家是干成谁样的？这么牛吗？啊？这干将，这干将他是我朋友玩的，干将是我朋友玩的。哪的？那是个小哥吗？那是传说中的国服干将吗？干将打野这么帅吗？现在这么卷吗？他
行吧，看那个他我教的，我教的。什么玩意儿你教的？什么玩意儿你朋友吗？我跟你很熟吗，小姐姐？你不是说话吗？他是我教的，他是我朋友。我不是你朋友。是干将。小乔小姐姐。徐干将他是我朋友。徐干将他是我朋友的。小乔小姐姐能听到吗？我靠，这人怎么这样？你多大了，小姐姐？我又被杀了。我今天小姐姐，你看夏季咱俩嘛双话就怎么样？我操，你怎么说话这样啊？小乔怎么你怎么不叫我好姐姐啊？他那是我教的。小明，我打完这局我走了啊。对呀，我教的。MVP 都内定了，你教的小姐姐，那你不得把冰雹水水都干炸了？我不信。哎呀，还行，那个什么，我们两个是好朋友，就是我让他嘛，我让他。哦，下局咱们几个还是一起玩。不可逆。那算了，那你们俩要是一起玩，那这甜蜜双排我就不打扰了，这太好了。哎，没事啊，没事，来一起玩，带你，好吧？下局就。小哥哥，小哥哥，你们是一起的吗？我跟他不是一起的，我在大厅认识的。没，我们是一起的，我俩双排的，我俩双排，然后召集了你们。我操，那给我顶的！那干将小哥哥，你能带我飞吗？我没问题呀，可以带你飞。带我飞呢，还没用这种皮肤，你居然还要撬我的墙角，不允许，他也带我上分呢。公布路线，用着你这飞石不是干将的吗？不是你的吗，小哥哥？是我的，好不好？是我的，你知道吧？意思是我的，因为是我的天之梦，你不许撬我墙角。那没事，小兵我有皮肤，我倒是不怕。小哥哥，你行不行？你这小姐姐到底是不是你姐？我不认识她了，那我就伤心了。这样怎么是不认识我了吗？你忘了吗？这曾经咱们的恩爱，点点滴滴，甜甜蜜蜜。你别瞎说，小姐姐啊！你别瞎说啊！不许瞎说啊！真的，我们俩是，我操！别打我，他妈的！你们能不能把我关系整清楚啊？我要跟干将小哥哥一起玩，但是如果你们是一起的话，人家不干了。什么招什么女人？混蛋！不要抢走我的人，他还带我上分呢。你说什么？我叫混女人，我都说你们是一起的，我就不一起玩。完，你还说我查的时候我说死你们，你不要我跟他甜甜蜜蜜，你不允许，我不允许他甜甜蜜蜜。你好话不说，你还能赖别人？你骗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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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混男人的，别人扯你的男人，你自己没有魅力，你不能怪别人。怎么的？我不挑，我不挑，欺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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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宝贝儿。方得破镜。你说其实没有你啊，我满足了。一定要跟你玩，一定啥也不是，你少跟我吹牛啊！我让着你，你没那么实力啊！你大姐，你说话像被捂嘴一样，你清楚吗？你说话根本听不清，你说什么？不像，就瞧不起别人那个嘴，但凡你那个嘴能有火力输出，你就别怪我。在说啥呀？净能跟你说话。知道吗？一天你能不能调调你骂我？求你了，你说话我听不清，你记得骂我吗？你还怪别人？哎呀呀呀！别搭理你了，你小哥哥说让我玩小明跟他飞，你能行？我操！什么叫做你玩小明？你玩小明辅助他跟他飞啊？我跟你讲，他就杀这么多人，都是我辅助的，好吧？说你动静，我不允许。你听不？哎呀！没你我来辅助，我会比你更好。那你辅助啊？二哥下局你辅助好吧？我看看你辅助你辅助什么样啊？我就是我希望你把那个麦好好调一调。嗯啊，现在说不过游戏了，又要调麦了，我用不用把我的人调一调呀？调一调干什么呀？那对，我来开台上那个，我这关羽妈老整我。我的妈，老针对我！没事，老针对我。有我呢，你别怕。好的。继续给你上的几倍。你都提到他了。我操！完了，没了。大姐叫他妈别没保护好你的男人，不行，你叫姐也没有用。没了。哎，他让他输了。非得挂个百里守约，妈的！
没了，还在这坚持着呢，打输了。都怪你，小乔，你这都跟吵什么呀？咱都赢了，把踢掉吧，干将。完了，这干将打输了，这他妈咋玩的？你看我评分第三名，那什么呀？都怪他，这不该死小乔，你把他踢掉。你看他，他评分第几？你看他7.3的评分，他评分最低，把他踢了。